新款智能4风扇帽共有4个风扇，开启前后直径达到100毫米的2个超大风扇，超高转速的马达快速带动帽体内部的空气流通，让人清凉又舒适。开启左右两侧直径达到70毫米的微薄风扇，风力包围整个头部四周，直达肩膀后背。强劲风力让炎炎夏日随风而去，包裹四周的劲风让人神清气爽，沁人心肺。大米喷雾空调降温系统能够快速降低帽体内部温度，